我是朱炳仁啊，铜雕领域里面的这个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传承人。从我太祖就开始就是做铜了，我这里是第4代这个铜匠了。不知道有5000年的青铜文化了。就它铜作为国之重器啊，它展示着它这个铜文化的魅力。铜呢，它一直是很温馨的，很沉稳的。在这个创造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也很艰辛的走出了每一步。传承呢，就是我们要把我们这个先人留下来的一些文化遗产啊，通过我们不断的学习和不断的尝试，那么就把他们这一代人啊几代人的一些记忆把它留下来。同时呢，就是创新是个灵魂，很重要的，因为每一代人都会留下每一代人自己的智慧，自己领域里面的一种新的创造。匠心精神就是要斤斤计较。对我们的作品，对我们使用的材料，对我们的工艺，都要精益求精，都要非常努力的去对待。